大家好，2年前我做了关于这个键盘的一个视频分享，当时讲到怎么设计一把好的人体工学键盘，就提到了超低的前高，然后关于键盘的灵魂，它的 layout 一手掌握这种布局等等这些信息。当时那个视频一发出去，那晚上就爆了，很多人问你的键盘多少钱啊？怎么卖？直到现在这把键盘卖了接近300套了，我觉得算是对我这个设计理念还有人体工学概念这种东西的一个验证，还有一个认同吧。虽然很多人是因为颜值买单的，就看你这个键盘的这个海洋版的旋律有点意思就买了。一直有那些老客户跟我说，你的键盘2年了，怎么还不更新啊？还不出铝的版本呢？就这种偏客制化圈的这种东西。就当时我对客制化健全这个认知我是没有勇气开这个团的。直到后面一个大佬，客制化那个小配列键盘的一个大佬，牛开车找到了我说，咱们一起做一把键盘嘛，就出现了这一把新的 DLS， 咱们今天就好好讲讲它。新的 DLS 呢，里外呢都做了升级。首先它是金属材质了，现在，带轴带键帽是有860多克，差不多小2斤的重量。然后设计上呢，对比于咱们老的这种设计概念是没有改变，还是一种延续。不过它是金属，我还是想体现出金属那种简洁那种纯那种金属的硬的一种那种美。你看侧面它是整的一个方块，然后里面又是做一种内收，所以你放在桌面上它有一种悬浮的感觉。前面这个地方直接一刀切过来，就这里是咬着桌面的。为什么这么设计呢？也是延续了这个超低前高的设计。这里是有 15.3 毫米，什么概念呢？就是物理极限就是 15.3 毫米，你基本就做不到比这更薄了。然后呢，关于里面结构的变化呢，之前因为这个是打印加木板这种结构嘛，它只能做船壳，因为你做别的话它也就厚了，什么 gasket 啥的。但是这次呢，我们金属版本呢就做了 top 结构。top 结构的好处是啥？因为你是直接把定位板锁到上壳上面的，所以的话，你每一个地方敲击的时候呢，它的反馈的一致性、手感一致性更好一些。然后声音上也有提升，这也是我们终于可以选声音包了，就你再也不用找我拿这个定位板的信息自己贴走下店了。我们有声音包之后，对于声音的提升也是蛮大的。虽然我自己是喜欢无棉，然后再重点的一个升级呢，就是这次终于可以支持无线3模了，这个还是挺关键的。而且这个3模还可以无线改键，就是在蓝牙模式下可以用 Wire 改键。很多小配列它不当生产力，就不是很注重固件这一个点，但我们这个呢是纯的生产力。我毕业到现在编程写游戏建模到现在写文档啥的都是用到它，包括到 B 站一个很出名的一个建模大神阿奇，他也是在用我这把键盘。我觉得生产力方面大家不用担心，也是能覆盖到大家全面的一个日常的工作流程。现在是可以无线改键了，然后呢 Wire 呢是功能全开，然后很多层你可以完美的用吧，基本就没有什么压力了。平常对于那种新手来说，刚上手也是非常好的一个上手一个选择。然后工艺上呢，这次工艺是CNC 整机的洗切，然后是150目的一个喷砂阳极氧化。颜色上呢有4个选择，黑色1个，然后粉色，还有2个是记牌了，还有一个银色，还有一个棕色，4个颜色。价格是1399单模，然后3模是加100 1499。老客户就是你买过这一把的话呢，你找我截图给我减50，一个小优惠吧，不是很多。这些价格比较贵，大家酌情下单。最后再给大家聊一个我这2天发生的一个键盘小故事了。因为这2天不是拿它回来拍摄嘛，就忘记带回公司了，被迫用了1天常规那种键盘。我以为自己很不适应的，因为你这是直列嘛，那公司那种常规的就是那种斜列那种，我以为自己不适应，但其实还好。但最让我不适应、最让我抓狂的是啥？是对那种效率的那种削弱。你譬如我们现在按数字在这把键盘上按数字是怎么按的？用到切层嘛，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按着这个的时候呢，我们这里就变成1 2 3 4 5 6 7 8 9了，对吧？那你传统键盘是怎么按的？1 2 3 4 5 6 7 8 9，或者是你这9宫格就很低效率。
再到一个选词，我们打字息息相关嘛。选词第一个空格大家都是这么按嘛，第二个选词怎么说呢？我这是 combo JK 是吧？然后第三个选择是 KL 一起按，这也是用的 combo。你当然是可以选择其他的一些选词模式的，但是我是这样的。至于说你说6、7、8、9呢，我是按住这个键6、7、8、9，对吧？再说一个吧，我方向键是按住这个键，然后这里就变成上下左右就 WASD 嘛，就很多这种小的细节啊，大家可以自己去开发，就会这些小的效率提升组合起来就很恐怖，你再也回不去了啊！今天就说到这么多吧，谢谢大家。下一步把那个充电小板插上来。蓝色在上面。对，这个是大模的，所以的话就不用把那个电池，然后连接上那个 PCB。这个对，指向方向。蓝色在上面。这样。好，你感觉到它扯不出来才对的。